穿机骂战，他们挑战传统欧美精英人士教育体制，重新思考美国的未来核心利益。在这种思维之下，他发现要延缓美国的衰落，同时延缓竞争者中国的崛起的速度。那么这种情况下想到的一个办法就是联俄制中，但是还有一个竞争对手，这是不方便说出来的，就是欧洲，就让美国更有理由去跟俄国拉近。所以乌克兰对他来说是一个破坏大局的弦子。台湾真实的利益，没有人想过，俄乌战争爆发的时候，不分绿蓝都站在乌克兰的政府一边。他以为说我跟美国站在一起就一切都对，没想到我时局的翻转会那么快，其实代表我们的社会还不那么成熟。这种情况下去面临台湾的前途，我们可能都会做一个错误的判断。我们不能一切在这种高中教科书的架构里面去思维，也不能从教育体系培养出来的体系化的精英的话语当中去思维。它跟经济的现实、政治的现实，还有国际政治的现实都是完全脱节的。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就美国最近一系列神奇操作，原本至少在拜登政府时期，从表面上是最挺乌克兰，但是在付出了这么多钱之后，美国目前国内的形势，整个的经济状况也没有到很好。这变成一个打水漂的行为吗？或者是美国呢，反而这一个反手可以大收割呢？这大家的一个很大的疑惑。那川普现在在批判泽伦斯基，我把它称之为穿机骂战。这个美俄的全面拉近背后总有一些动机吧？而这个动机到底是什么动机？到底是什么样的观念让美国可以这样子不顾一切的急转弯？因为美国不管以前再怎么样，至少他换了党换了政府，他还是有一定的政策延续性。可是现在就改了一个想法，所以今天就来跟老师请教一下，美国跟俄国全面拉近背后的这个政治动机到底是什么？它的地缘政治跟历史逻辑又是什么？要追溯到大约1个世纪甚至更远以前，当欧洲跟美国它建立了一套全面的现代工商业社会的运作体系，这个运作体系里面，它除了政治跟经济的运作以外，其实它有一个核心的基础，就是教育。它这个教育是完全体系化的所以我们会看到这个教育的体系化，它使得一代一代的从事政治经济的文化的这些传统可以延续，乃至于外交的传统也可以延续。然而这个传统会产生一个结果，就是在体系当中的人，他们会官僚化僵化，没有办法真正的体认到自身的主权国家民族国家的根本利益所在。那么我们在冷战时期已经看到一些端倪，尤其是当后冷战时期，苏联的解体给了欧美很多的精英人士一个错觉，他觉得他们受到教育里面教的这一切都是对的，可以用到四海而皆准的。然而他们意想不到的是，在后冷战时期开始没多久，世界就发生了一个变化，欧洲跟美国都开始衰落。而这个衰落，我想当川普他在第一任还没有上任在野的时候，他就有所体认，但是这种感受还不是很强烈。进入体制之后，他发现需要做一点改革，但是在他第一任的时候，他要向一个传统的体制做很大的妥协，包括传统教育体系里面所培养出来的一些精英，他还要跟这些人合作。可是当他准备要连任的时候，他面临了一个机遇，就是他下台了。他在下野的过程当中，他跟他比较理念亲近的人，对于美国的处境做了一个更深入的观察。这个观察让他觉得美国的衰落比他第一任在任的时候想象的还要严重。这个时候他有必要，他觉得从战略上去根本改变美国正在走的这条路，而寻找一个新的道路。而这个新的道路，我想这个思维呢，它其实是超越了1970年代尼克森跟毛泽东说他有外交大转向，因为他等于实际上去挑战了一个100多年来形成的欧美的政治经济架构，还有教育的体制，由这个体制所延续下来的一个惯性思维。那这个惯性思维，我想他会重新去思考一下美国的未来核心利益究竟是什么。所以他很严肃的去看待格陵兰、巴拿马运河、墨西哥乃至于加拿大的事情，很大一个程度上是要被美国的退路，也就是他的门罗主义或新门罗主义做一个铺垫，做一个准备。而这个准备他放到世界上面，整体的一个设计就是我要延缓美国的衰落，就是我准备美国衰落的时候，让它尽量的减少对美国利益的损失，同时要延缓美国竞争者崛起的速度，其中我想最主要就是中国的。那么在这种思维之下，他发现他第一任曾经想到的一个办法就是联俄制中，这是一个可行的方法。而他觉得美国跟俄国没有根本的利益冲突，而跟中国的竞争是一个关键很难调和的竞争。当然我不见得完全就是一条死路，他还是
是有某种调和之道。那我们首先美俄的关系，就是当美国觉得他跟俄国之间其实合作的利益大于竞争的话，他就会重新审视世界。那他要退守到西半球，那他真正的竞争对手，他当然首先看到是中国，但是还有一个竞争对手，这是不方便说出来的，就是欧洲。他觉得欧洲其实对于美国要去扩展或者巩固他在西半球的利益来说，是一个潜在的威胁。这种情况下，就让美国更有理由去跟俄国拉近。所以我们看到川普的动作非常的突然，可是他在之前所做的这种思维，我想已经累积了很久，或者说他是深思熟虑的。这样子，乌克兰对他来说其实是一个破坏大局的一个弦子，甚至于假如乌克兰跟欧洲的合作进一步继续的话，那么美国的核心利益会受到损害。这一点其实在俄乌战争爆发之初，美国内部有一些人就已经这样想，只是那些人在美欧的当代的政治正确下，他没有一个发声的机会。当川普他又重新浮上台面的时候，这个议题就真的出现。那么这个原因，我们再回到历史上去看，其实美国他要去巩固他在西半球的门罗主义的利益啊，其实有一点像俄国扩张。我们在历史上其实看到了两种帝国主义扩张的形态，一种是西欧的扩张，尽管我们看英国占了很大的地，但是英国对于土地其实并不是非常在意，他在意的是商业的、经济的、市场利益，就是说他的殖民经济这是一个重点。那么英国差不多同时，其实俄国人也在扩张，但是俄国当时在技术上是不如英国还有其他西欧国家的，但是俄国在技术上略微超过当时其他的亚洲国家，包括清朝在内。所以俄国的扩张就是领土扩张啊，而且非常野蛮的扩张。这个领土扩张呢，使得俄国人他可以在相对较低的技术的条件下来获取他最大的一个利益资源。现在俄罗斯他是靠这个东西还屹立不倒。那么美国今天居然意外的面临当年沙皇的俄国所面临的困境，就是美国在技术上已经开始退缩了。也就是说，今天领先世界的技术它很可能在中国。美国人应该对这一点看得很清楚，尤其是在美国各个领域里面，真正领导这个行业的精英们不是美国人，而是亚洲人啊，其中包括很多的中国人。所以美国在这里呢，他要重新采用一个在18世纪的俄国的那种策略，就是我扩展我领土，这种领土还可以保障我在如果退守西半球以后，我有充分的资源可以用。在这里，他对加拿大格陵兰有领土的宣示要求，其实是在这个思维之下产生的。所以我们看，这是一种帝国主义的退化，或者说这个退化它可能是在一种清醒的认知下所做的一个选择。那么在这种情况下说，控制我的势力范围，你俄国去管你的势力范围，那么我跟俄国传统想象那种的冲突就不大了。在川普的内心，他完全了解普京对于乌克兰历史的描述其实没什么问题，因为俄罗斯它的源头就在乌克兰，就在基辅。所以这个事情如果是在欧美的教育体制出来的人觉得很难理解，但是离开这个教育体制，政治界的人他们一听就懂。所以这些从事政治职业的人，他们只要私下讲话呢，就会讲他们所认定的真话。我想川普他是一个依照他讲的真话在做事的，所以这是今天我想他对于俄乌的议题采取这个立场的背后的根本原因。所以这样整理起来之后，核心逻辑就是美国接下来就是要对付中国，联合老三来对付老二。但是这个其实有一些细节，因为川普释放出一些讯息，他的对付可能跟以前意义上的对付又不太一样，因为他是成熟的商人加上政客的能力，而不是单纯的政客。那这里面整个对决的核心逻辑其实是技术竞争，因为技术代表着未来希望，还有在能力上可以全面压垮对方。所以他所呈现出来两种态度，一种是英法帝国主义，以技术为舰长，虽然也掠夺土地，但是土地相对来讲是属于技术增长时候的附带。而俄国是比较落后的帝国主义，比如说俄国还有更早之前西普更专注于掠夺土地，但葡萄牙是更落后，因为他能力更差，但他有能力，他还是想办法去占领一个很大的巴西嘛。而这里面要隐含了技术的对峙。就俄国的扩张，为什么当时美国比唯一，甚至两个还可以交易阿拉斯加呢？因为很简单，俄国的技术根本威胁不到美国，但苏联是威胁到美国，因为他的技术太恐怖了。因为美国人是老昂萨，昂萨人思考，我曾经用技术统治世界，所以我不能在技术落后，一旦技术落后，我就不会是第一了。所以这里面唯一对他产生技术压力跟威胁的那个国家叫做中国。所以 BBC 为什么写了2025中国制造呢？大家去细品一下这里面的一个逻辑。那当然这背后世界观的差异，像美国是调转了，但是就你这样调转了，那普京是笨蛋吗？普京3度要加入北约，但是失败了。更别说普京其实他可以不加入欧盟，他甚至愿意让乌克兰加入欧盟、欧洲军，因为他把乌克兰作为一个欧盟跟俄罗斯的一个过渡带。可是他反对的是北约，而且大家不要忘了，现在很多人说普京跟川普是有史以来最好的俄美的领导人组，错，小布希才是真正普丁的好朋友。但又如何呢？老师，美俄关系的拉近对中俄关系
中美关系的具体影响，它背后也是有一个很深的历史思路，尤其中俄关系当中的一个关键。我想中国它有一个不同于曾经挑战过美国的老二特质，就是中国在历史上它一直不是，如果用帝国主义做定义的这种帝国，就是它既不是英法式的高技术的殖民帝国，也不是俄国式的领土扩张型的帝国。它在很久远的时代，它就创造了自己的一套世界秩序的价值观，叫做天下观。这个天下观它的核心是一个稳定的世界秩序，在这个稳定的世界秩序下面，我内部的农业区的安定是重点。而在这里它也不太追求技术，因为技术可能带来不安定，所以我们看到科举考试的内容里面没有技术。那因为没有技术呢，所以他也不太鼓励人才朝技术这方面去做钻研。同样是他希望要维持一个稳定，那么他对于周边的国家，他采取一种宗反体制、朝贡体制。这个朝贡不是殖民主义的那种压榨别人给他贡品，有很多人是这样错误理解的，其实是花钱贿赂周围的这些国家，给他们利益，买我的安定。那这种情况下，我民间私下可以做有限度的生意，所以我们在利益上也不见得有那么大的损失。那么这种思维使得他在俄国人开始朝亚洲扩张，后来英国人、法国人还有日本都进来，那么中国基本上是在领土上面退缩的。那么过去的2000年来，他没有做殖民式的扩张，而这样子其实是界定他跟今天俄国关系的一个基础。我想这个俄国的关系，除了从1689年的尼布楚条约开始就是一个基本的基础之外，尼布楚条约事实上是康熙做了非常大的让步，他把贝加尔湖以东就让出去了哈。那这个事情后来又重复了很多次，到了1990年代，江泽民跟普丁签的协议，事实上承认了这一系列条约的法律定位。那么我跟你之间就是和睦相处。那么他跟俄国的这种关系，在俄乌战争当中，我们看到因为美国跟欧洲的压迫，把他们又推到一起去了。而这种推到一起，我们会发现双方的经济上有非常大的互补，就是一个是资源，另外一个是技术。那这种交换的事实上让他们两者建立了一种不太容易脱离的关系。就美国不能够完全提供俄国人的全部需求，并且也不能够替代俄国的自然资源出口赚钱的全部需求。就是说，中俄之间的关系看起来没有那么容易全面的倒退。同样，美国人逐渐体认到，就是中国人至少在很长一段时间内，他并没有意图去代替美国，他想跟美国和平共存。因为和平共存的这个想法，它就是从之前的天下秩序这种想法出来的，就是我透过安定我自己赚钱。现在我的技术上比过去要进步很多，但是这种技术的目标不在于政治上的一级一称霸，而在于我进一步赚钱。如果这个赚钱的动能比较弱了，我就把它扩大，就所谓一带一路。这个一带一路做起来之后，从现实当中，它对于世界的秩序其实它提供了比较多的安定的因素。比如说非洲它在跟中国的合作过程当中，逐步的工业化、都市化，它可能造成一种结果，就是非洲的人口不再像它原来的殖民母国大规模的流动，那么它会保障欧洲现在面临的主要问题减缓了。同理，这个在拉丁美洲也是一样。所以中国的一带一路，它对美国人来说不完全是坏事啊。美国现在最想确定的一件事，就是他不希望中国有一个政治上面的野心，想要跟美国竞争政治上的老大，等到实在不行的时候，我再退回北美洲去。所以这个使得美国人他在看待跟中国的关系的时候，我想他的最高目标就是去减缓中国的发展速度。所以我觉得在这样的情形下，川普很可能想要跟中国谈成一个双方都可以接受的协议，就是中国减慢它的经济发展的速度。中国事实上现在的经济状况不是太好，也正好就是可以跟美国配合了。那么中国出让了一定的利益之后，美国也不再强求我要把中国的一切经济发展都停下来，我希望中国的经济发展是在跟美国配合的情况下来进行。如果说这种情形到了某一天没有办法减慢了，美国恐怕也要做好一个准备，就是我不能打败我的敌人，我就加入我的敌人，跟中国人合作。这就是所谓盎格鲁撒克逊人他们现实主义。这个现实主义原来我们觉得美国人好像不太有了，因为是英国人玩的花招，现在看起来他在文化上还是有。所以我们会发现一段时间中美俄之间的关系加上欧洲的这个关系会跟我们在过去的20-30年来看起来都不一样，但是大家会逐渐的习惯一种新的平衡，又会稳定一段时间。在这种情况下，我想我们20世纪以后所形成的整体的知识体系、意识形态体系都要调整一下。如果你不调整的话，我们心里就很难接受。比如说欧洲人他们没办法接受这种变化，他们看到美国人立场的转变，他们会惊讶到直接哭啊！对，是这很痛苦。他必须要想清楚，其实世界在发生这个变化。其实同样的情形也发生在台湾的知识体系里面，因为台湾在战后，它一个最大的改变就是国民教育的普及。这种教育也出现了一个跟欧洲相似的问题，就是意识形态化、僵化了。大家僵化了以后，去看待自己的利益，他经常从意识形态的角度去看，所以会以为台湾跟欧洲人一样，我们跟美国人是价值
值相同的，但是他没有想过我们跟美国人的利益并不完全相同。美国人一定是利益优先，不是价值优先的。当我们想清楚这件事情的时候，我们在看待美国的时候，以及看待美中关系、美中俄欧四角关系的时候，这样心态才会比较平衡，比较能够接受。太妙了！我们从小的教育都以为自由民主的价值是我们成功的依据，所以我们可以在这样共同的基础上容易达成一种共同的意识形态。但是我们都忘了，不管是从英国到美国，那个昂萨民族的核心灵魂从来就不是价值，他们真正的价值是利益，而我们以为是自由民主。但老欧洲已经忘了这件事情了。可是英国人呢，正在精神分裂当中，但是英国人调转枪口向来是非常快的。那我觉得老欧洲里面有一个国家向来对这种东西最敏感、最敏感、最敏感，而且永远站在对的地方，那个人叫意大利。这里面非常非常有意思了。如果照原本的剧情，理论上下一步美国就是要调转枪口来对付中国了嘛，那他得对付得了，因为当他忙活在意识形态上、军事利益上面呢，大肆的利用民众对意识形态的盲目崇信，然后全世界发动包含战争、文化攻击各种方式获取巨量的一个利益。对他做的时候，有人在闷声发大财啊，而这个国家就是中国啊，所以中国就忙着在做自己的事情，包括技术升级、体系的扩展。那中国所利用这个技术升级跟体系的扩展呢，恰恰刚好是中国两个完全不同的属性。体系的扩展，事实上就是刚才徐老师所提到的，我不定义我自己是帝国，我定义我自己是天下观当中大国。但是因为在雅尔达体系之后，不能定义自己是世界最大国，所以呢，改变的方法，我在我的区域里面，在南方国家里面，在不结盟国家里面，我当大国总行了吧？那我也不犯你嘛。所以这就是毛泽东会讲的嘛，人不犯我，我不犯人，人若犯我，必犯人，虽远必诛嘛。那所以这个天下观它的核心就是安定自己内部，只是过去靠农业，那农业已经无法单纯安定自己内部，那你就必须进行技术升级，但是是有序的技术升级。所以你可以看到中国为什么找到现代化的最后一条道路，竟然是强而有力的社会主义，因为它必须把所有东西都在可控之内。所以中国的5年计划的自我可控性，它其实是做的比苏联更好，因为它刚好符合了中国有政治来领导整个社会变革推进的主旋律嘛。所以从这理解的话，你就会知道中国在推进，那推进的过程中，中国也在推进南方国家的工业化，而这个工业化其实是跟中国相大配合，然后相得益彰，然后也稳定了彼此的关系。就我会升级，你也得升级嘛，大家一起升级，那这样子的话，永远都会有下一波的技术嘛。所以从到这里的时候，美国要的是一个有序成长的中国，而美国必须能够跟得上中国这个进度，我把它称之为中美共舞，它必须要有协同跟平衡感。所以又回到了大国军事，很残忍很残酷，永远大国要军事，不军事全世界就动荡。那接下来中美关系都怎么发展，更重要的是对台海有什么影响呢？中美关系在很长一段时间内将会是存在长期竞争或对立的关系，可是它的呈现是斗而不破，这种争执不会打破他们的合作。正如为马斯克把他的妈妈放在上海一样，我们找一个古代的情形做一个比拟，就是人质在那里，放在里面你可以放心了，对吧？因为美国的利益跟中国在这里已经牵扯到，在历史上你没办法找到一个先例的就两个国家的利益会互相结合、互相渗透到那么深的一个地步。同理，中国也没办法负担跟美国全面决裂的这样一个代价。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台湾呢，对于美国来说还是一个棋子，甚至于呢，极端的，我上次讲过，它可能会在一切事情都不能解决的情况下，变成一个人肉炸弹。那么变成炸弹，这就是台湾的要思考自己的角色。3年多前，俄乌战争爆发的时候，我觉得这个台湾社会的一个反应是有一点根本不是从台湾的角度在出发思考这个问题，而完全是从社会教科书的这个角度在思考问题的一种状态。那么首先是他会觉得我一定站在乌克兰一边嘛，俄国在政治上一定是我们的敌人，这样一个假设的前提就是俄国就是等于苏联，苏联他们是共产主义，当然对我们很坏了，他们完全不顾当时的现实，就是谁对台湾更好。很明显当时是俄罗斯对台湾更好，乌克兰不太好，台湾在俄罗斯它是有准外交机构，可是乌克兰根本不给你。另外我们对岸中国大陆的军事现代化，它主要的背后的一个助力是乌克兰，而不是俄罗斯。马达西奇公司，对，还有你不能说乌克兰他们就没有人去怀念共产主义，它是有。那我们去简化了俄乌以及中乌的关系，以为自己天然就站在乌克兰那一边，这样子台湾究竟它真实的利益在哪里？没有人想过。第二个，乌克兰它的战争爆发，其中有很重要的一个因素就是乌东这件事情。那么乌东这件事情呢，我们在台湾不分绿不分蓝，都站在乌克兰的政府一边。其实他没有想过，我们的处境其实跟
乌东比较像啊，他以为说我跟美国站在一起就一切都对，没想到我时局的翻转会那么快。这种情况下，很多人都很讶异，反应不过来了。我想让我们能够产生这样心情的三温暖的变化，其实代表我们的社会还不那么成熟。这种情况下去面临台湾的前途，不管是安全议题还是发展议题的时候，那么我们可能都会做一个错误的判断。那种情况下，是不是需要整体的去检讨一下，我们过去为什么会这样一个错误的判断？这就是欧洲的心理，我们不能一切永远在这种高中教科书的架构里面去思维。高中教科书是简化了太多太多，也不能从教育体系培养出来的体系化的精英的话语当中去思维的。因为说这个思维非常非常的僵化，它跟经济的现实、政治的现实，还有国际政治的现实都是完全脱节的。哇，老师真的是一席话，语重又心长啊！讲直白的，最近泽伦斯基突然就说要跟中国来好棒棒啊，所以大家可以了解到了，就是战争打到中后期的时候，乌克兰的外长库列巴就来到中国了嘛。那就大家可以理解现实是什么，意识形态又是什么，这个相当值得我们再去思考。